嗨，我是好事生活可可潘。有很多人呢、在开始有了一个新房子以后啊，都会常常很焦虑。焦虑什么？就想说，哇，我买了房子之后，我要做什么事呢？就是装潢。新的房子没有装潢的话，就会觉得有容貌焦虑，就觉得自己好像不知道怎么入住，然后不知道怎么样去打造自己的家。但你知道吗？现在已经有越来越多人啊，透过自己的 idea， 用自己的创意，还有甚至是靠自己的双手呢，就来打造自己的新家。我们称它为零装潢质感居家。那这样的方式，很多人就会质疑啊，是不是因为你预算不够啊，所以你才请不起设计师不做装潢呢？还是为什么？如果你有钱，不就装潢就好了吗？交给人家就好啦。其实不一样哦，能够透过自己的想法去自己打造，其实更能够去营造这个房子的独特氛围，是外面看不到的。那今天呢，就要跟大家开箱一个我们学员自己的新家。然后呢，这个空间呢，它要从一个已经是快20年的中古屋，然后要变成一个你即将看到的崭新的样貌。那如果你也想要看到怎么样做到的，欢迎一定要看到最后，我会一一解析我们的这些步骤。好，如果你也喜欢这样子居家改造 DIY 的成功的案例，想要更多知道自己怎么样可以做到，或者是想要了解跟着我们的脚步知道，我自己也想要做到，欢迎你一定要按赞订阅，还有打开小铃铛，这样一步一步的呢，你就会更有自信，知道他也可以做到，我也一定可以。那我们就开始 run tour 吧 ，Go！好，我刻意呢带大家从门口走进去，因为你看这个门就可以知道说，它原本的应该是有点年纪的房子，对不对？好，那我们就打开新世界喽。噔噔，哇，有没有觉得整个好像进入了桃花源，完全不一样？其实啊，这个房子是我们的学员杰瑞。他们家已经拥有了10多年的房产，因为是父母辛辛苦苦积攒下来的。但是呢，因为父母都已经移居到新竹，这个房子就空在这边，其实10多年都没有好好的运用。这个很大的空间原本是4房的空间，那他现在就想说，我是不是可以来运用它？然后他就看到我们的频道有关于微水泥的创作，他就很喜欢这种白白净净的无瑕感、无痕感。于是呢，他就请我们来协助他，就有了你今天看到的这个作品。那本来这里的空间是4房嘛，那他就有一个 idea， 本来的客厅的空间只有沙发，就是这个梁下，然后到这张单椅也是这个梁下，这样子一个空间，就很像一般家庭的客厅的空间嘛。但是因为他觉得他们并不会有同时有4个人来入住的机会，所以呢，他就把2个房间打通，这个房间打通，然后这边本来是主卧也打通，然后就变成一个很宽广的公共空间。那你就可以想象啊，接下来他的家族来聚餐的时候，有一些人在那边吃饭啊，然后呢，有些人在这边休息呀，然后聊天。而且呢，我们的配置就是用这样子可以双向互动的方式，比较不是看着电视的。他说他也不想要有电视或投影机，他就是希望家人来到这里就是好好的放松，然后好好的交流。所以呢，我就帮他们配置了这个宜得利的电动沙发，因为其实他们的窗外的景观是非常美的，有很美的蓝天。然后呢，有了这个沙发以后啊，他们就可以这样子躺在这边，有时候可以睡个午觉啊，或者是看个书啊，滑个手机，或者是单纯看着蓝天然后发呆，这样子也是很棒，对不对？然后我最向往的就是啊，杰瑞的爸爸妈妈呢就坐在这边，然后呢2个老人家就一起在这边泡杯茶，然后喝茶。然后杰瑞就在那边跟他们聊天，问问看爸爸妈妈最近过的生活如何啊？这样是不是很美的画面？而不是只是一排，然后大家就是一起看电视。那这边呢，就是特别为杰瑞他们家选了一个大餐桌。其实一般的家庭，如果放下一个6人的大餐桌的话，其实会感觉有点挤，对不对？但是在这边它有一个开放的空间，我们这边就帮他放了一个6人餐桌。你可以想象在这边就是用餐，都很像那种在国外有没有？然后大家齐聚在一起的感觉。但我们的学员杰瑞啊，他就跟我们就是分享很多他的想法，他也希望这一次呢不要有太多的木作，所以他原本的这个房子在10几年前有做天花板的，
但是因为它就是天花板做了以后，然后10几年后居然就是有那种壁纸脱落啊，让他很困扰，就是其实整个丑掉了，所以他这一次就决定就是不做天花板了，然后就把天花板拆掉。没想到这个楼高呢就展现出来了。所以今天啊，就要跟他针对呢不装潢怎么样去处理你的天地壁，让你的家一样很有高级感。然后呢，不依赖固定的装潢，用质感的家具来打造你的质感居家。好，那我们现在讲天的部分。刚刚就是讲到杰瑞他把天花板拆掉了嘛，那这些原本的管线就会露出来啦。那很多人其实会很担心说，如果我没有装潢，这些外露的管线是不是很丑啊？其实它原本是有红红的那个消防管线的，但是呢，我们把它很巧妙的用了隐身术，用同样颜色的油漆，然后把所有的管线呢都涂得跟天花板一样。你会发现它反而变成一种线条，也有一番风味，但是不会觉得好像很裸露或者是很工业风。其实它这样子也是蛮沉静美好的。那灯的部分就很简单啊，就是用轨道灯，一样也可以去把空间的灯光照顾好，然后让家里就是很有妆感，很有美感。好，那天地壁的天搞定了以后，这些其实都不用装潢，就是自己买材料找师傅来做就可以了。那重点的地板的部分呢，很多人其实地板会对这个空间很大的决定性。那我们这一次呢，挑选了全台湾现在是数1数2的地板厂商，然后呢，他也帮我们施做这个地板。那这个 SPC 地板啊，基本上它的宽度是比较宽的，所以啊，会让你觉得比较有一种大气的感觉。而且一般人其实不太敢用很深的颜色，对不对？其实这个算是相对比较深的颜色，但是呢，它跟墙面的深浅对比啊，反而让空间别有一番风味，很有一种大家最近很喜欢那种复古感、中古感，但是呢又让人家觉得很耐看、耐人寻味，比较不会退流行。那地面完成了，那我们来分享一下天地壁墙壁的部分。那墙壁的部分啊，我们很开心这一次呢，很大规模的去使用了艺术涂料。那艺术涂料呢，就会让整个空间啊有一种自带一种氛围，像是一幅画一样，然后很温柔、很温和，而且啊，它也可以让这个空间瞬间就是整个高级感大幅的提升哦。其实如果你细细来看这个墙面的纹路，它整个就是有一种大自然的氛围，其实有让大自然的一种材质进到家里的话，会让家会更耐看。然后我自己都会想，哇，这个空间好像一个艺廊，很像是就是你去外面看展览，或者是去咖啡店才会去接触到一个这么让人家觉得很放松，然后又很留白的一个空间。我觉得很棒。那待会我会跟你分享这个空间怎么样做到留白，然后又可以兼具到生活机能。在我们的这个墙面，我们用的是意大利的艺术涂料。我们上一集呢有分享到这个艺术涂料的部分，如果你想要更多了解呢，可以去看我们的上一集。那在墙面啊，假设你会担心，哇，我家如果是这样子的墙，会不会很无聊单调呢？不用担心，摆上你喜欢的挂画，跟风格相符的画，这样子也可以让你的空间呢自带设计感。因为这个空间比较有一点侘寂感，所以呢，我们就选这样子的一种比较禅意的画，然后放在空间里头，其实就让空间呢就很有灵性，很有生气。那墙面的部分，我要带大家再去看一下房间的部分。在房间呢，我们也做了一道很特别的墙。这道墙算是我们特别请意大利涂料的师傅来帮我们做的，我们的合作厂商前卫东方的师傅来帮我们做。那因为它的材质很特别，是一个土质的材质，所以呢比较没有那么素人比较没有办法那么快去掌握它，所以我们就请师傅来做。我们呢也特别访问了师傅，越来越多人喜欢这样子艺术涂料的一种氛围嘛。那他平常是怎么样来协助大家？然后他们家还有什么样子的这种材料可以为大家的家装点？那我们待会就会来访问他。我是前卫东方的老王。对，然后呢，今天我们来到了就是我们的学员的家。那因为其实现在蛮多
家庭在改造的时候啊，越来越创意无限了。因为现在其实很多人不是只是局限于就是看到人家家里怎么装潢就怎么装潢，而是有很多自己的想法，甚至看到很多国外的作品，反而觉得更适合自己，更喜欢那样子一种很自然的感觉。所以呢，就会越来越多人对艺术涂料呢感到有兴趣，而且跃跃欲试，想要来做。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就是因为大家对于艺术漆很好奇嘛，但是不知道说艺术漆到底有哪一些种类可以做到什么样的状态。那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你们家目前最热门的几种漆，好不好？几种艺术涂料。我们最热门的其实就是外面的麂皮漆，对，那它相对来说非常非常的好操作，而且它也很好修补。就是如果真的业主日后在家里不小心有用脏啊，或是小朋友用笔把它画脏了，他擦一擦，如果还是不会干净的话，那个漆拿上来就直接用海绵拍一拍就可以修补了。那第二个相对来说就是金属漆。它在测光的话会有珠光的感觉，它也比较优雅一点点，然后比较华丽一点。对，但是它浅色的话是比较华丽。那如果你喜欢比较重口味，就是那种很 rock 啊什么的话，你可以就是选择深灰色。然后还有一个我觉得很棒的，就是我们的土类。那土类这方面它其实不会只有这一支料，差别在它的颗粒大小。那我们蛮常会做到，就是像石皮啊、大块的石砖那种，很像在就是很像那种大自然的石头。对，它就是相对跟真的石头比起来，它因为它的重量少很多，所以你就不用担心说你的电视墙或者是你的柜体的那个结构需要非常的稳固，也不会担心说就是使用久了你的五金会因为承重的问题导致五金坏掉。对，所以其实像刚刚老王说像石皮啦，然后还有像那个大理石，就是我去他们的展间看过，我就觉得哇，好漂亮的大理石，然后可以做一面墙，这一定而且无缝。我想说哦，很厉害。然后子琳就跟我说，那个只是用他们的土类来做的，我就觉得超厉害。土类做完之后再画。所以那个一方面它的预算已经不会像真正的大理石一样这么的昂贵，然后重量也不会那么重，然后吃的空间也不会这么厚。然后另外一个还有就是，它可以做的范围就比较大，比较多元。因为其实你当然也可以选择就是画得像，但是其实大部分的业主在选择使用艺术涂料的时候，他就已经知道这就是请人来画，那他就可以选择他希望长什么样子。所以其实就是那个大理石也比较偏客制，对，因为你如果今天是去买的话，它就是固定的那几块。那个样式你要去拼接嘛？对，还有一个我上次有看到你们的一个作品，就是冻岩。对，冻石，它就很像那个，它很像那种沉积岩，然后做起来也是很浑然天成，很美。对，然后那也是其实也是手工做上去的，那就是用涂料做出来的。酷哦！对，我们代理的品牌是意大利的 Loggia， 今天使用的材料是叫 Volare 的涂料，它是土质。它相对来说，它的颗粒比较中等一点，不会太粗糙。那它在使用的话，你也不用担心说之后小朋友在摸的时候会去擦伤啊，还是怎样，因为它的表面是比较平滑的，你就不用担心小朋友跑来跑去不小心撞到的时候会破皮。听完师傅的分享，会觉得说哇，其实很向往有这样子的一道墙，不用去花大钱，也不用去做很复杂的事，然后这样的一道墙就可以让家，我真的觉得这个房间就有一种饭店 feel 或是民宿 feel， 就觉得我一进来就好像要度假了，然后墙面就像一幅画一样，就是看不腻的。手工的东西就有一种独特的味道，不像是印刷的那一种。那我就觉得这样子的墙面，就让这个空间放大。增高感就做到了，就会让我觉得，这个空间好像变大了，比起原本的白墙。讲完壁的部分，其实墙壁啊，还有一个很大的面积呢，跟墙壁相连的就是窗户。其实窗户所选用的这些窗帘啊，也会为家里带来很大的效果。其实它是居家的灵魂哎，你想想看，这一大面都是，其实很多人这可能会有一个落地窗啊。
然后如果选用一个很美的窗帘，其实会为家里加分。那我不得不说，其实我们这一次在这里做的这个一整片的窗帘，其实让这个空间有一种非常沉稳淡定的感觉，而且就觉得超级仙。用这样子透光不透人的一种材质，其实让外面的光就是等于大量的进到空间来。然后我给大家看一下原本的窗户的范围，好不好？它原本的窗户就只有这边这一道，然后这边其实就是只是这样的落地窗，但是呢，现在就把它整个做满。有没有觉得它的那种亮度是3倍的放大？然后我觉得坐在这边就觉得超级疗愈的。那看完客厅的呢，我们就看一下餐厅的这个。我不知道大家会不会很向往，就是有时候看到别人家有那种一整片那种百叶的感觉，很美。它本来是一扇落地窗嘛，我就做了一整个木百叶的一个软件，然后让它的光可以这样子斜斜被打进来，很像有那种慵懒的感觉这样。那这边其实这个空间也有同时有两扇窗嘛，所以我就让它用同样的材质把这个空间连接在一起，去统整这个空间。原本啊这里还没有装上这个木百叶的时候，其实只是感觉它采光好，但是装上这个百叶以后，就觉得它不仅是采光好，连气质都变好了。好，最后要跟大家分享到空间留白与收纳的关系。那你可以看到，其实我们这个空间里头比较没有高大的柜子，就会显得出这个空间的留白感。那我们选用的是一些比较矮的抽屉柜，然后来做一些基础的收纳。那像这种鞋柜就很基本这样子，因为这边就是只是偶尔有家人来聚会嘛，所以基本上一半做鞋柜就够了。那另外一半呢，我觉得它其实是可以做一些运用的，例如这边也可以放一些清洁用品啊，或者是一些不会怕鞋子臭味的物品，这样是不是多了一个收纳空间，就很灵活很弹性。然后这边呢，我们也用了一个抽屉柜。一般人可能会想说用层架啊，或者是开放的柜子可以放一些装饰品等等，可是其实我觉得层架真的不太好用，除非很会用。我觉得抽屉柜就是算是很实用的，不一定每个人都会有很好的收纳的习惯或者是策略嘛。那我要跟大家分享为什么我很喜欢用抽屉柜，因为抽屉柜呢，它算是平面比较少的一个柜体，然后呢，它又可以收纳很多东西，然后把一些，因为其实收纳一般都是放一些杂物，对不对？那所以这边的杂物就可以，就是例如用一些分隔的一些收纳道具，就可以把生活日常用品收纳进去。像这边就可以放一些常备药、蚊子咬的药啊，什么就可以放在这里。然后这边呢比较深一点，就可以放像是卫生纸啊，然后这边会用的一些备品啊、垃圾袋等等的。那我觉得其实这样子的一个抽屉的空间是蛮够放一个家里会需要用到的一些东西，然后收在里面就不会乱。那这台面上如果想要放一些放个书 OK， 然后放装饰品 OK， 然后反正呢台面不要太多就造成混乱之源，所以我呢就尽量少台面。好，然后呢矮的也不会去吃掉这个宽阔感，也不会堆一大堆东西，我觉得很棒。那这边也是。那这边就是他们的餐厅啦，在我右手边这边会是他们的厨房。那厨房因为里面已经没有太多的收纳空间，我们来看一下。因为这边的一般的家里的厨房其实比较小嘛，然后没有太多的收纳空间，我们就帮他在外面另辟了一个战场。因为里面其实目前是没有任何的抽屉的，如果有一些碗筷啊，就是不太方便放，所以呢，我们就在外面延伸这个厨房的功能。在这边我们用了这个柜子，它是两用的，它可以是，你看这边它很可爱哦，它是有这种凹陷的地方，这边就可以放一些比较突出的一些东西，让它可以就是不会太突兀在台面上。然后这边的抽屉啊，第一个抽屉可以就是可以放它的一些生活日常品，然后其实这边也可以放一些餐具啊，离餐厅也很近，我觉得这也是一个蛮好的做法。然后这边可以放一些，例如像什么餐巾纸啊，或者是盘子，都是很 OK 的。因为还有这边，我一样用了一个一样也是深色木质的一种纹路的柜子呢，放在这里。然后这里就也一样很灵活，可以让他们放一些物品。那我觉得这样子的收纳，只要是
有管理好，其实这样的收纳，我觉得其实是对一个只是来度假的空间是够用的。所以我觉得，其实这一些你看到的这一些，全部都是我们在像是宜得利啊、IKEA， 或者是你平常在家具行就可以看到的家具，然后去选择你喜欢的质感家具去搭配。一样可以打造一个让你觉得很有质感，然后又很有顾及到你生活需求的一个家。看完了今天的开箱 room tour 啊，你觉得你最喜欢不装潢的居家改造什么部分？欢迎你跟我分享哦，或者是你有什么有关于可以自己做到的居家改造的 idea， 也欢迎在下面留言告诉我哦。如果你跟我一样也是一个恋家的人，喜欢自己的家，就是让你觉得享受生活的一个地方，你也想要给家人一个很舒适的生活环境。你希望自己的家就是家人最喜欢聚在一起的地方，不用一天到晚出去吃饭，因为外面的餐厅比较漂亮；不用假日的时候就要跑出去住，因为外面的饭店住起来比较舒服。其实你的家也可以像饭店一样这么美好。如果这也是你向往的生活，我想告诉你，你也做得到。而我们也帮助了许多的小白自己打造自己的新家。像这样的画面，其实它也可以出现在你的家中，成为你生活的一部分。如果你也希望可以成为这样子自己掌握自己生活方式的 creator， 欢迎你来参加我们的分享会，我会一步步告诉你如何让你的家也可以变成一个令你享受而且理想的居家环境。我们下面有分享的连结，分享会连结，欢迎来报名，期待在分享会里头看到你哦。最后别忘了订阅我们的频道，这样子 YouTube 就会把我们最精彩最新的内容推播到你的手机里，你就不会错过咯。那我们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咯，我们几天后再见，拜拜。